被困在了危险的无人森林，每次经过的树根，他都会仔细查看，直到眼前出现了满是青苔的树根，克鲁停下了脚步。他为什么要盯着树根不放呢？难道树根下面藏有什么求生密码？此时的他拿出了铁铲，开始向下挖。克鲁呢是一名修路工人，每个月都会有7天的旅游假期，而他就会选择找一处无人区去探险。而这一次，他要利用这个树根建造一个世界末日到来都不会被人发现的树根小屋。如果说你每个月也有7天的假期，你会去哪里呢？请在评论区告诉我。这棵树根下面隐藏着很大的空间，而克鲁需要把树根内部的空间释放出来。他利用斧头把树根的一侧全部砍断。由于树根在这里100年之久，砍断了一侧，树根的结构和支撑是不会受任何影响的。这也是克鲁为什么一定要挖开树根的原因之一。当树根被克鲁挖开之后，地下的空间和树根成为一体，而克鲁的想法也再次展现了出来。他要利用这棵树根作为入口，然后在地下建造一个隐蔽的小屋。此时森林里非常安静，但这只是表面的现象。经验丰富的克鲁知道，这里有非常多的野生动物，并且最近棕熊袭击人类的事件经常发生。这只熊瞎子视力非常的差，只要能在他的视线里消失，就能保证自己的安全。而克鲁的庇护所入口就能完美的避开棕熊。这种陷阱式的家有几个需要注意的地方：第一是通风，第二是防潮，而最重要的就是承重。如果上面不能承受一头成年棕熊的重量，很有可能让棕熊掉下来，让棕熊感受一把天上到馅饼的感觉。对于通风的解决方案是克鲁在庇护所内部掏出来一个通风口，让通风口和洞口形成对流，互换空气流通。而防潮问题最好的解决方案是在地下铺一层木地板，在这种环境下，实木地板是可以就地取材的。难度最大的就是如何建造一个承重力强大的木头。克鲁选择的都是直径超过10公分的树，这种木头的承重能力会每一根能承重至少30公斤，然后把这些树干全部都平铺在庇护所的屋顶上，这样不仅能增加承重力，并且还能让这个树根小屋完全隐藏在森林当中。远处的柏林树上面的树皮很大有数。拉克收集了大量的树皮，拿回了庇护所，然后铺在了屋顶上面。天然的树皮不仅是最好的隔热层，并且在防潮和防雨性也是超出很多建筑材料的。在把土铺在树皮上之后，放上树荫。说实话，如果不告诉你这里有一个地下小屋，你能看出来吗？能看出来的在评论区告诉我，我看有几个人。最后一步就是别让树根露在外面。克鲁做了一个盖子，放在了枯树入口。周围虽然充满了危险，但是克鲁建造的地下小屋非常的隐蔽，而今晚他也能睡一个踏实的觉。